这个车发动机异响，同时机油灯也在报警，机油盖打开也不会喷机油。你一般多久保养一次啊？1万公里。老板，我过来上班了。啊，你来了。这是刚招的修车师傅，8000一个月，刚好可以看看他的技术怎么样。那刚好，你来看一下这个车。这车怎么了？机油灯报警。啊，那我看一下吧。我要把这个气门室盖拆了看看。老板，帮我发动一下吧。好嘞。发动吧。怎么回事？应该是机油压力不够吧。机油压力。那直接大修还是先检查机油泵？这个师傅之前该不会是拿提成的吧？先检查机油泵吧。你这机油跑了多少公里了？5000多公里。你这机油都这么黑了，哪能跑1万公里？你这个是什么品牌的机油啊？机油全合成的。你听说过吗？没有，听说过。我也没有听说过。现在机油的品牌真的是太多了。我之前那个老板说这个机油卖的很好，我看他店里都是这个机油。我开修理厂也好几年了，经常会有很多机油的经销商来找我们铺货，有很多不知名的品牌，利润真的很高，而且价格还特别的低，同时还承诺能开1万公里，开个几千公里，机油就黑的不成样子了。我先给你把油底壳拆下来看看吧。哎，老板，他这个是滤网堵住了。我也看到了，确实是滤网堵住了。先把滤网拿出来看看，滤网上都是油泥，这个就是长期使用不好的机油导致的。老板，那我们这里卖的是什么机油？我们这里主要卖的是嘉实多，这几箱是早上刚刚送过来的，空的时候你帮我搬到那边的仓库里面放着。嘉实多这种国际大牌的机油，价格这么透明，应该赚不了什么钱。我们宁愿少赚一点，也不想顾客的车子出问题。老板，问题找到了吗？找到了，你看，就是这个。就这个。发动机异响，机油灯报警，就是这个滤网堵住了，机油泵不上去。这个洗一下不行吗？清洗滤网没用的，发动机里面的油泥还会继续掉落，过一段时间又会堵住。现在还不确定你的发动机里面有没有拉缸拉瓦，有的话就麻烦了。那你帮我检查一下，修好了之后换一个好点的机油，放大品牌的。以前那个机油我就不加了，还是大品牌的机油放心一点。你不懂机油的话，就别花时间研究了，你就记住一句话：不会选油就选磁护，全合成机油，销量第一。你这个车想再多开5年，主要是要保护好发动机内部的零件。我们这个嘉实多磁护主打的就是保护发动机的。哦，有点印象。那个未启动先保护说的是不是这个？你还是了解一点的嘛，就是它。磁护有一个特有的吸附锁合强力保护技术，可以提升50%的磨损保护。简单的来说，它就像磁铁一样，牢牢地扒在发动机内部的关键部位上。油膜保护到位了，发动机没有毛病了，再也不会有抖动、异响、烧机油，10年不大修都不是问题，比不知名的机油好了不是一星半点。那这次发动机修好之后，我就用这个机油吧。没问题。师傅，我们一起给他把发动机拆下来吧。好的。因为这个师傅第1天上班，我必须要盯着。一是看看他的技术怎么样，到底是不是像简历里面说的修车10多年了；二是要观察他有没有安全意识，因为有的师傅修车技术确实很好，但是干起活来毛手毛脚，特别容易出事，一点都不重视安全。发动机已经拆下来了，但是车主等不及就先走了，等我修好了他再来开。这个证实的记号不是很明显，总感觉错了一尺，为了万无一失，还是自己用笔做一个记号吧。皮带也该换了，看起来随时都会断掉。这个油泥都已经快脱落了，可能是车主之前加了清洗油泥的清洗剂，才造成的油泥脱落，把滤网堵住。这
这里面也有好多油泥，每一个油道里面都有很多。钢套摸起来还好，有一点点，这边也有一点点。继续拆解，把发动机全部打散。钢套和小瓦都还好，噪音主要是缸盖上面不上机油传出来的。等一下就把它拿到唐缸的地方，用超声波把油道里面的油泥清洗干净，问题就可以解决了。姚师傅，我看你简历上面一直都是在老家，今年刚来宁波吗？哎，是的，老家那边工资太低了。那你们老家多少钱一个月啊？那提前拿下来就差不多5000多吧。云南大理工资这么低吗？对呀。那你觉得我技术怎么样？在你们这里我一个月能拿多少钱？就按之前说的嘛，8000一个月，偶尔加班。那谢谢老板。这个就先放着吧，我们去把那些磁护的机油先搬到仓库里面放起来。哎，好的。现在的修理厂真的太难做了，今天又有一家修理厂倒闭了，很多设备机油都便宜处理。我想着机油保质期长，可以存放10来年，所以我也来买一点。一桶机油比批发价要便宜15块，10箱的话就是900块钱，还是很划算的。已经搬好了，总的搬了10箱机油，差不多了。不知道是不是拉的太多了，车子开起来越来越没力，油门踩到底也只能开80码，而且还有一股烧焦的味道，还是先停车检查一下。我感觉什么东西烧焦了，车里面都特别的臭，排气管这边温度好高啊。我看到了，原来是这里被排气管烧焦了，怪不得有味道，还好停下来检查了。你们说这到底是啥问题呢？水温正常，也没有故障灯，不亮故障灯不代表没有故障，我还是用万车宝先给它检查一下吧。先把万车宝插在车上，然后打开 APP， 点立即检测。万车宝可以检测发动机、变速箱、ABS、安全气囊、电瓶寿命、节气门积碳、年检预审等等。有需要的粉丝可以在我视频下方购买。检测出3个故障码：燃油压力低、核氧传感器、系统太稀。先等车子冷却下来，慢慢开回修理厂维修，可能是排气管堵住了，或者油泵坏了。先检查排气管。排气管是否堵住用眼睛看不到，只能倒水测试，看水的流速。这节排气管是正常的，前面还有一节也拿出来检查一下，也是正常的。排气管不可能堵住，把排气管装进去检查汽油压力。我们这里没有汽油压力表，只能用最土的方法，手指多能按住，这个压力是不够的。现在把油箱拆下来，更换新的汽油泵。还好油箱剩的油不多，要不然我根本抱不动。这个就是汽油泵，买来的新的也送过来了，试试看新的油泵压力怎么样。就是这个感觉，用手根本按不住，装回去再试试车。今天买油泵花了200多块钱，买机油虽然赚了900块钱，但是这么多机油，就算一天卖2桶，60桶也要卖1个月。新的油泵已经装上去了，我再开出去试车。已经开了10公里了，现在都是正常的，轻轻松松就能开到100码。是谁啊？一直在按喇叭？这个人我也不认识呀，去看看啥情况。你好，有什么事吗？我自己带的机油可以在这里换吗？可以换，不过要收费50元。不能便宜点吗？前面那家修理厂比你这里还大，也才收50块钱。我们这里一直都是这个价。行吧，50就50。我还带了一个抽油器，你换的时候先用这个帮我抽机油，看能不能抽干净。能抽干净的话，以后我自己在家换。自己在家换机油哪有那么简单？
管他的，先按他的要求做吧。可以的，那你把车子往里面开，先把机盖打开。这个东西是用手压的，有5根管子，3根粗的，2根细的。你这个东西买来多少钱啊？几十块钱。几十块钱？那我就先用这个给你抽，抽不出来了，我再拆放油螺丝，看看还能放出来多少。可以的。先把机油标尺拔出来，然后找一根合适的管子插进去，软管接头插上，这样就可以抽了。机油慢慢明显的被抽出来了，这个好像压几下就可以放手，不用一直压，时不时要压一会儿。太慢了，抽了3分钟才2升。调节一下管子的深度，这样才能抽干净。没了，抽不出来了，抽了大概有3.3升。现在把放油螺丝拆掉，看看还有没有机油。没抽干净，不过也放不出来多少。就是放油螺丝上有好多铁渣子。师傅，你来看一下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个发动机润滑不好，磨损比较严重，噪音应该也很大吧？是的，噪音比之前大，那这个要咋弄啊？这个也不算特别严重，加一瓶抗磨剂就好了。抗磨剂有效果吗？我以前从来没有加过。当然有用啊，像你这个噪音大的，加进去特别明显。现在 AI 不是很强吗？用 AI 搜索一下，看它是怎么回答的。我们搜索发动机抗磨剂有必要加吗？往下看，抗磨剂的主要作用，通过形成保护膜，显著减少发动机内部的摩擦阻力，提高燃油效率。再往下看，新车行驶1万公里后使用，5年以上的老车建议使用。那你这里有抗磨剂吗？有的话我加一瓶。有啊，我们家卖的是这一款科劲威的。我用这个机器给你展示一下，让你感受一下物有所值。你把你的机油拿过来一下，把机油倒在这个碗里面，然后把机器打开，试试看能放几个砝码。1块、2块、3块，是不是有噪音了？我们现在加一点抗磨剂。听到没有？没有声音了，我们继续加。11个，砝码已经全部放完了，没有卡死，没有噪音。这个润滑效果放在发动机里面，是不是可以起到很好的保护作用，降低噪音？这得多少钱一瓶？一瓶价格69.9块。那你给我加一瓶吧。好的，粉丝们有需要的可以在我视频下方购买，建议大家一次性多买几瓶，买的越多越划算，每次保养的时候加上1瓶就够了。油已经滴干了，就放出来了这么一点，把螺丝扭上。这个机油滤芯可不好拆，一般的车主都拆不下来。师傅，这个滤芯你会拆吗？我会的，工具我都有的。密封圈抹点机油，下次车主拆起来轻松一点。把车子放下来加机油，加3.5升机油。可以了，刚刚好。把这个加进去啊。等一下，你先去发动，我帮你听听声音。这个嗡嗡嗡的就是噪音。现在加入科劲威引擎保护剂。怎么样？确实好多了，感觉现在发动机声音好小。那就没问题了。然后还需要检查一下放油螺丝和滤芯会不会漏油，再给它把空气滤芯吹一吹，给它把玻璃水加满，机盖盖上，50块钱就到手了。帮我把里面的机油倒掉吧。废机油你不要啦。这个脏兮兮的，我们拿回去也没地方倒啊。把这些报纸撕掉，看上去就跟新车一样。这一块玻璃也碎了，为什么没有换呢？前几天就我一个人怎么换呀？这倒也是，那我们今天就把这个玻璃拆下来。这个就是拆玻璃的专用工具。换玻璃先要把基鱼板拆掉。
这个玻璃都是用胶粘的，要先用刀片在里面划个口，再用钢丝从玻璃缝隙中穿出来，把钢丝穿进去就可以取玻璃了。马上掉了，好了，掉了。小兰，这个工具用好了。你放里面就好了。好。安装新玻璃需要把旧的玻璃胶全部铲干净。小兰，安全气囊要拆下来修复吗？肯定要啊，你把它拆下来吧。小兰，这一块玻璃换下多少钱？这个车换一块600、700块钱。这么便宜啊？给我的车也换一块吧。你的玻璃不是好的吗？这玻璃哪里好了？我早就想换了。这个玻璃刮不干净，我刚开始以为是雨刮片坏了，后来我把雨刮片换了，玻璃也洗了好几遍，但是一点作用都没有。你的车是因为玻璃上有一层油膜，油膜是需要用专用的清洁膏才能清洗掉。我现在先给你清洗一遍，你要是觉得好用的话，以后你可以来我的视频下方购买。先用湿毛巾擦一下玻璃，挤一点油膜膏在擦板上，用这种转圈圈的方式擦，能够有效的把这个深度油膜去除得更干净。雨刮片也擦一下，用水把玻璃清洗干净。这样就清洗好了，你进去刮一下玻璃。还真的清洗干净了，这效果就像新玻璃一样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省了一笔换玻璃的钱？确实是。这里还有一瓶小的雨刮精，和自来水勾兑在一起，加在雨刮水壶里面，这样可以防止油膜再次产生。粉丝们有需要的也可以去视频下方看看。谢谢了，我就先走了。拜拜。小雕，需要帮忙吗？你来拆副驾吧。这个车副驾驶的安全气囊也爆掉了，需要把这个仪表台拆下来，拿去市里面修复。用保鲜膜把工作台包起来。主气囊也包一下。还有一个东西也需要拆下来修复。这个就是气囊的电脑板，给它绑在工作台上面，以免弄丢了。给它放到熊猫车里面去。这个别克车马上就修好了，修好了我就开始修长城炮。这个长城炮手动4驱柴油版，修好之后开起来肯定很舒服。你来这么早啊？昨天你跟我说发动机坏了，我一晚上没睡好。你这个发动机挺严重的，是不是没有定期保养？这个曲轴坏了，连杆瓦特别明显，还有就是链条拉长了。一般这种情况就是因为机油用的不好，或者是没有定时保养。那可能是机油的问题，你帮我看看这个机油怎么样？现在机油品牌挺多的，这个品牌我都不认识，不过我可以帮你测试一下。这个机器是我花1000多买来的，专门来测试机油的抗磨性的。你这个机油多少钱一瓶啊？反正换好500多块钱。先把你的机油倒进去，然后把开关打开。这个机油比较粘。现在加第一个砝码，这个砝码加的越多，说明机油的抗磨性越好。第3个，第4个，已经开始有异响了。第5个，第6个，不行，已经卡死了。你的机油只能加6个砝码。这个机油的质量很差吗？机油的作用主要是润滑、清洗、散热、防锈、减震缓冲。这个机油总体来说还是不差的，但是它的抗磨性不够。那什么机油抗磨性比较好？一般3、500的机油抗磨性都差不多，不过你可以单独加一瓶抗磨剂。我上次给粉丝们推荐了一款科劲威的引擎保护剂，今天再来做一个实验，把引擎保护剂倒在刚刚的机油里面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、9个、10个、11个、12个，12个全部放完，没有发出异响。你这个机油没有加抗磨剂，只能放6个砝码，加了抗磨剂可以放12个砝码。如果你的车早一点用上这个产品的话，你的发动机不会磨损这么严重了。那我直接加好一点的机油不行吗？
好一点的机油可能是低温流动性好或者高温流动性好，价格贵，但不代表抗磨性就越好。像一些开出租车的，还有一些老司机，他们在保养车子的时候都会加一瓶引擎保护剂进去，有些人甚至还会买一瓶清洗油加进去清洗。怪不得他们一辆车可以跑几十万公里。在这里，我还是建议大家可以去了解一下这个产品，它真的不是什么智商税。如果你的车打算长期开，3、5年之内不打算换车，那你的发动机一定要保养起来。这款引擎保护剂使用起来方便简单，直接把它从加机油的地方加进去，或者等到保养的时候和新机油一起加进去。那我这个发动机大修要多少钱？你这个发动机大修的话，市场行情一般在8000到15000之间。这么贵啊？修吧修吧。小兰，你快过来看一下，我们这个货车熄火就打不着了。我来试一下，熄火了打不着，这种情况不是最好修的吗？启动没反应，喇叭是正常的。你有没有用万车宝检查过？货车万车宝也可以用吗？这个是汽油车，只要是汽油车都可以使用。你先用万车宝检查一下吧。检测出来一个故障，系统电压低。我找到问题了，就是电瓶坏了，就是这个电瓶桩头腐蚀了。小雕，你去修那个车，这个车我来修。它这个电瓶桩头腐蚀都将近一半了，先把电瓶桩头打磨干净。打磨好之后，准备用焊锡浇筑。我用铁皮做了一个模具，刚好可以套在电瓶桩头上面，把它拧紧。好了，现在就可以浇筑电瓶桩头了。小兰，这辆车不踩油门打不着。不踩油门打不着？我来看看。确实打不着，用万车宝给它检测一下。把万车宝插在车上，添加车型。添加成功了，2007款的现代，点立即检测。确实检测出一个故障，故障码是怠速控制系统故障，结果出来了，是怠速马达坏了。你去把怠速马达拆掉，看看是怎么回事。这款万车宝检测很准，它这里面还有很多功能，深度检测、数据流、蓄电池检测。保养灯归零，这里还有节气门积碳检测，100公里油耗也可以看。有需要的粉丝可以在我视频左下方购买。我切了3个没用的电瓶桩头，给它融化一下，等会倒到模具里面让它定型。把融化的锡倒进模具里面，撒点水让它加速冷却一下。已经冷却了，把模具拆掉。还是挺牢固的，就是有点高，给它打磨一下。好了，现在用万用表测量一下电压，电压有点低呀。只有9.68伏，现在给它充一会儿电，大概10分钟就好了。电瓶已经充好电了，现在装回车上测试一下。抹一点黄油，防止下次再腐蚀掉。然后把电瓶桩头装上，螺丝扭紧，上车可以发动了。OK， 小兰，怠速马达我拆下来了。嘿，大家好久不见！最近我买了一个皮卡车，我带你们去看一下。这段时间生病了，我看评论区下面有好多人说我生小孩了，其实不是的。这个皮卡车的事故还是挺严重的，全车没有一块地方是好的。车斗变形了，车门变形了，机盖也变形了。不过我今天不打算修这个车，因为还有一台宝马等着我去维修。这个车发动机坏了，但是小雕师傅他不会修，所以就放着等我回来。我先启动发动机，听一下它的声音。
它这个发动机噪音很大，里面有哒哒哒的声音。小兰，我用万车宝检查过了，故障码是凸轮轴位置故障。反正是发动机里面坏了，我们先把发动机拆下来吧。先把车开上举升机，先给它把电瓶的电断掉。这款车的电瓶在后备箱。打开机盖开始拆发动机。休息了半个月，身体也恢复的差不多了。这个空调已经没有冷媒了，全是空气。然后把车顶起来，先拆下护板。可以看到油底壳在漏油。现在把机油放掉。它这个机油很黑，需要换了。然后把排气管拆掉，传动轴也要拆掉。再把车放下来拆轮胎。把刹车分泵用铁丝吊起来。然后把小车推进来。把固定发动机的螺丝全部拆掉。OK 了，发动机已经掉下来了。小兰，快点来帮我看一下，我的车油耗特别高，而且排气管有股汽油味道。这种情况多久了？我买过来就这样。二手车吗？有没有亮故障灯啊？没有故障灯，有故障灯我都不会买。你先不用着急，我用万车宝帮你检测一下。先把万车宝插在车上，接口一般都在主驾驶的下面，然后用手机打开万车宝，添加你的车型。添加成功就可以检测了。有一个故障，3元催化转换效率低。你的车应该是没有3元催化，所以油耗高，有汽油味儿。不会吧？你的电脑会不准，我的车都没有亮故障灯。我帮你看看吧。你这仪表被人处理过，正常来说打开钥匙就会进入自检模式，所有的故障灯都会亮一下。但是你的发动机故障灯没有亮。那现在怎么办？我可以去找他吗？当然要去找他，一个3元催化好几千块钱呢。那你能不能把故障码截图发给我？我现在去找他。可以的。对了，你的万车宝在哪里买的？都可以检测哪一些故障。这个在我视频下方就可以购买。像万车宝主要是针对车主使用，所以价格不贵。像发动机、变速箱、安全气囊、节气门、电瓶都可以用它检测。这个价格还可以，我要是早一点买的话，就不买这个车了。拜拜。现在发动机整个都落下来了，打开看一下是哪里的问题。它这个链条好松。先给它把链条拆掉，然后把缸盖抬下来。有2个气缸燃烧不好，烧机油，气门发黑。再检查一下缸套，有一点点拉缸了。先把发动机和变速箱分开，然后把油底壳拆掉。在油底壳里面发现了好多铁屑，还有铁末。过来看，问题找到了。3缸的连杆是晃不动的，2缸的连杆间隙很大。把连杆拆掉，取出小瓦。小瓦磨损很严重，都起槽了。现在把活塞捅出来看一下。这个活塞也受伤了，3缸和4缸的活塞环都是口对口，所以烧机油。曲轴也坏了，它这个发动机问题还挺严重的，链条也坏了，活塞连杆也坏了，反正大修治百病。小兰，外面那个长城炮怎么办？长城炮明天再修吧，今天晚上可能会下雨，把它盖起来。那边扯一下，往那边扯。今天小兰出院了，我打算把这个车修好去接她。新的发动机车主已经买过来了，我先把它打开看看。这个是合格证，这个发动机是原厂的。先把它的飞轮装上。现在把进气管装上。它这个发动机之前烧机油，现在排气管里面都是积碳。
这个涡轮增压是新的，车主说是3000块钱买过来的。它这个散热催化里面也有很多积碳，都快被堵死了。你们看，像它这种情况去年检的话，肯定检不过，尾气排放不合格。还有就是多多少少会影响一些油耗和动力。等我修好之后，再让车主使用几瓶这款散热催化清洗剂就好了。先给它装上去吧。这个发动机本来是打算维修的，但是维修的价格也不便宜，所以车主直接换了一个新的，新的质量会更有保证。现在可以把发动机装在车上了，一个人确实有点不好弄。然后安装机脚，发动机固定好之后，剩下的就比较简单了。剩下的就是把半轴轮胎装上。现在把空气滤芯和电瓶装上，差不多就可以发动了，希望不要出什么意外。防冻液差点忘记加了，机油也忘记了。发动机已经全部装好了，现在可以发动测试了。汽油味有点重，给它加一瓶散热催化清洗剂。这个加进去之后，它会顺着油路经过发动机高温燃烧，把附着在三元上面的积碳分解掉，然后再从排气管排出去。但是积碳多的话，就需要多使用几瓶。一般2万公里路建议使用1瓶，5万公里路建议使用3到5瓶，10万公里建议使用8瓶或者更多，1瓶兑1箱油。清洗干净以后，车开起来就会比较有力，油耗也会降低。这个产品是小兰一直推荐的，你们可以在我视频下方购买。现在我就开这个车去试车，顺便去医院接小兰。这笑容温暖纯真，每一次难过的时候，就独自看一看大海。小调，这个是谁的车？这个就是换发动机那个车呀。你身体恢复的怎么样了？不能剧烈运动，医生说要休息几天，这几天休息场靠你了。到家了。这个车没问题了，让车主来取车。拜拜。